特别感谢所有心理良方的粉丝，是你们催生的这个游戏，谢谢你们分享意见、喜爱、关怀、友谊及故事。仅以这个游戏献给我们所爱的人，妻子、女友、丈夫、男友及儿女，谢谢你们即使在我们错过晚餐及假日都不离不弃。艾莉森，是你妈妈？哦、What's happened？ 感觉就是有续集，所以会有第三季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